越北某演训场第74集团区某特战旅城镇攻防作战实兵对抗演练正在进行，红方队员借助卫星、航空、无人机等多种侦察力量，精准定位蓝方重要目标。城镇地形复杂，易守难攻，对防御部署的掌握情况直接影响我方作战效能。我们利用新型侦察车、无人机等新制技术手段，全维度实施侦察，可以有效为后续行动。 提供体系支撑。与此同时，蓝方构建起多重障碍，阻滞红方进攻。红方指挥员研判态势，依托引导链路下达分组指令。各作战小组交替掩护，快速通过空旷地段。蓝方推入建筑物内固守，红方火力组使用无人机精确打击敌外围警戒力量。 突击组借助无人侦察车实施渗透侦察，其余小组采取正面强攻和滑降相结合的方式，多方位立体突入，毁伤蓝方重要目标。此次演练，我们根据守备兵力、火力威胁、目标结构和战场环境等要素的不同，强调指挥控制、统分结合、训练转型、科技赋能，最大程度契合特种部队作战需要。 此次对抗演练，这个旅将新制作战力量和作战理念融入演练全程，立足任务需求，探索出专项行动能力建设的多项战术战法。我们借以此次演练为契机，紧密结合部队备战打仗实际，以典型城镇进攻战斗课题为切引，细化分解作战需求，系统梳理作战指标，推动训练模式转型升级，促进部队加速形成战略决胜能力。 Thanks for watching. If you liked this video, give it a like and support this channel. Sign up and mark the bell to receive the notifications from new videos.